Nous avons joué notre vie ensemble. Et puis un beau jour, la chance a tourné. On ne finira pas la partie ensemble. Et chacun s'en va seul de son côté. The winner takes it all. The loser has to fall. Beside the victory. 想跟你在一起，别再。我只是在想一些事情，压力有点大，我压力好大，不需要你痛苦。对不起，我很清楚，把你挽留下来意味着什么。 Nous avons joué. 哎，我之前跟你讲过我爸妈离婚的事情吗？没有啊。之前是我爸在外边养了别的女人，我妈发现后。 把他所有亲戚去捉奸，一直闹到法院，为了分割那点财产，什么难听的话都说出来了。那段时间，我们家是全城的大笑话。那他们后来为什么没有离婚？没离成。 是因为我爸在法院宣判之前发现自己得了癌症，不得不进医院治疗。我妈发现对她没了威胁，也就不再纠缠了。两个人一直将就到现在。 干嘛跟我说这个？之所以和你说这些，就是想让你明白，家家都有本难念的经。 我爸妈高兴都叫几十年，我们家又能好到哪儿去呢？我不是不清楚。你说的那些对于我来讲意味着什么？但是我早就认定了。想想。 管好，我都有勇气去承担。想清楚了。连累你之类的客气话就不要再说了。我来承担你的一切。